中国海空军随苏到27、31起引进了大量俄制空导弹。上世纪90年代以来，中国从俄罗斯直接购买、授权生产了300左右的苏导27、歼11、苏30 MKK 以及苏导35等苏系重型战斗机。买完战机再买配套导弹是必须的，尤其是和空导弹。从国外公开的数据来看，我国购买的各型空导弹都数以千计。如 R73 引进数量在3000枚以上 ，R77 的数量也过1000枚 ，R27 没有公开信息，但数量应该介于 R27、R73 之间。中国引进的 R27、R73 导弹应该多为早期型号需要的。注意的是，除了 R77 是新世纪随苏30 MKK 系列一起引进的 ，R73 和 R27 大部分可能是引进于上世纪90年代。而那个时候苏联刚解体，导弹尚未有大幅升级，很可能依然采用苏联时期的技术为主。如此的话 ，R73、R27等导弹的技术，在现在的眼光看就颇为感人了。北国防务上周在参观军队2018展会时就看到了 R73导弹最核心的导引头部位的全分解状态，大量的模拟电路板令人眼花缭乱。电路板上的大颗电容真空管散发出了一股浓浓的苏俄风。R73导弹制导部分的拆解图，除了拆解，厂家还用透明的窗口展示了多块电路板组合之后导引头的大脑，就像 N 块三明治叠在一起，看起来不是很先进，还略笨重。那么大量用着模拟电子技术又笨重的 R73在现代战场不是就完全是渣呢？其实也未必。现代战场上，空导弹能不能打关键，是看导弹是否容易因被干扰而丢失目标。对于 R73这类红外制导的导弹而言，使用模拟电路其实并非绝路。一来它受到的主动信号类似哨，二来这类非热成像的红外制导导弹抗干扰算法较为单纯，受数字和模拟区别的影响就比较有限。美俄格斗空导弹的结构其实类似的。美国的导引头似乎也含有模拟电路，只不过以数字电子技术为主。此外，模拟电子技术也不一定意味着落后，它与数字电子技术并非一刀切。现在还是有很多装备是兼有模拟与数字电子的，就像你的计算机不管 CPU 多厉害，内存多大，总是要有主板上面的模拟电路来搭配。至于那像 N 块三明治的笨重大脑，美国的响尾蛇导弹其实也是类似，这主要是军品考虑可靠性，就需要冗余度，因此同样功能的东西会做好几个。就笨重这个问题，还要考虑的一点是导引头会接收信号，还要放大信号等，这就可能有相对大电流、大功率，并产生热量，加上模拟与数字转换，一定会有模拟的东西，这样体积就不可能无限制缩小。现役的霹雳副10、霹雳歼15国产空导弹已经达到世界先进水平。总体而言 ，R73虽然还能一战，但技术毕竟是落后了，因为这些导弹的保有量太大，解放军海空军一时间要升级替换它们显然不大现实。比较合适的做法也许会是与新型战机搭配，利用战法规避技术上的缺陷，